上。嘿，专家有地位就是讲吼，咱厝内底有5个人。嘿，来阮遮吼挑战5组的题目，过5关拼奖金，上济3万块，你砸转去哦。3万块，你砸转去啦！好，今来介绍咱2队的来宾。来，我这边先。哦，请。嘿，我这边吼不得了哦。伫咱这台吼，若是咱的节目结束，拢会通啊看到伊，逐讲一句。嘿，伊是啥人？伊就是金秋尤里。大家好，我是尤林，大家讲一句台语有意思。是，尤林，咱今晚来一个意思一下哈。来，今晚来甲你考一下啊。我这是什么字？这是水，咱讲吼水姑娘啊上水，拢是这个字吼。啊，水都爱接什么货嘞？水姑娘，加水开。嘿，咱做人就一定爱水开啦。水今日阮这边来哦，无简单哦。是吗？大家台语拢写叫，导演拢来啊啦。你来领钱就对啦。嘿，尤林咧，紧来甲介绍落去。好，第一位就是阮逐讲一句的导演。欢迎。大家好，我是嘉颖。嘿，来刷落去咧。再来去，这位是我的妹妹。嘉颖。我是嘉颖。这个再来这位嘛是以前我剧场的朋友，伊叫做嘉辉。大家好，我是嘉辉，伊嘛是演员。嘛是演员。我妹妹嘛是演员。啊，刷落去咧。最后一位叫做玉露，伊嘛是剧场的导演。阮这队号做做伙看歌戏，咱的队长杨秀辉秀慧姐啊！哎呦，老爷，我今仔是专工来摕奖金的啦。哎呦，你顶抓来有摕到无？我顶出来，我有着顶。嘿，但是敢若无摕到奖金，但是恁袂记得我呀？不要紧，我有龙兄大堂啊危险。但是今仔要摕奖金吼，我看到有人吼，我做串，这叫做先拼先看，什么人拼赢高遮天啦。哦，足厉害，所以你队嘛足多先的哈。先的比较大小姐，这是我们的这个传统戏剧，这很有名的姐姐叫什么名字？我叫李景峰，大家好。健康老师你好。你好，主持人大家好。啊，咱这队嘛是做赞的，我拄则有听淡薄咧讲台语哦，拢做标准的，啊嘛做有迄个开口，真的做赞的。少年辈算足厉害，真的，真正好。这边是升格辈啦，你来较注意啊，咱来看者升格的隔壁是。大家好，我是鸡酸，欢迎，是啊，过来，鸡酸的隔壁嘞。大家好，我是敏君，面美君啊，他是你，啊，面君的隔壁嘞。大家好，我叫做李玉娇，你我甲你讲哦，咱老师足厉害，老师得过奖的，对哦，是我上要得的啦，一直想要得金曲。哦，只剩这个还未丢尔啦。是。金曲奖，剩你拢丢过啊？我咧做民帮，我咧做民帮，嘿，老师得过呢，是传统艺术，哎呦，歌戏最厉害，是有影足厉害。莫怪他都有讲，今日有传一条歌要来甲咱唱咱听。安尼哟，哦，安尼咱针对着恁节目的名称，就去写的歌词的歌。是，安尼咱卖演底，咱就紧的来甲唱落去。请了。来到全体有智慧，心中万分的欢喜。精彩歌趣味，推动台语看公司。有影拢有广告着啊啦。拍摄对不起，我无互你等。不要紧，我嘛无排舞。凊彩来。好，咱即摆进来介绍咱的老师，好不好？是，咱今日上辛苦的就是咱的台语顾问，咱的王秀荣王老师。大家好，我是秀荣。好，若要水食果子，若要巧讲台语，咱全家有智慧进入第二季，真熬搁真水开。对，咱第二季今日拄好开始对啦，咱的字拢讲对啦，哎呀，上好哦，水开吼，水干呢吼，水开来啊哈。赞。好，咱即摆就进来去咱的第一回，好不好？自介绍，咱甲开始。讲
价排行榜，采用轮流回答的方式进行。A 家庭回答了，换 B 家庭回答，答唔出的伫咧排行榜前5名，就会当得到分数。2队每一条题目有2摆错误的机会。嘿嘿，来第一回好不好？是第一回啊开始要来啊，哦我要表落去，规矩大家拢知啊哈。手要传起哩。是，来，咱2队即马甲手放在脸的顶面。好，来，上爱请出题。请问台湾外销国外的果子前5名是倒5项咧？看迄影哦，乌影就是代表迄果子是什么物件？是看影哦，听清楚看后面哦。来，请出答。哦，做伙看歌戏，秀慧子啊，来，往来是不是？是往来对不对？对。好，来，咱来看者，往来有啊无？哦，恭喜哦，得到33分哦。好，来，换咱这边。酸呀先，酸呀，嘿，酸呀，酸呀，酸呀，有啊无？甲大家讲一下吼，他带往来吼，一年会使外销31927栋哦。啊，即摆讲的酸啊是观光客上爱，一年吼伊的产值有1736万的美金。哇！所以讲咱台湾的水果较想要通行国际啦。来，是。你头拄要咱这酸啊得到13分咯。哎呦，今日佫标者哦，来看歌戏的。 25拍迄个色气啊，色气吼，好，咱来看者，色气有啊无？恭喜哦，得到25分哦。是，好，来换这边。莲雾，莲雾，确定？啊，2个拢乌乌安尼。 2个拢会尖尖的哦。用药的啦，莲雾，好，咱来看者莲雾有啊无？2个谁都最强的。恭喜哦，得到8分哦。来，换咱这边。我看迄个吼有先一粒拔啦，拔啦，有啊无？是拔啦，是拔啦，是拔啦，变乱嘞。来这边这句诶，应该是油啊，油啊，是油啊，咱食都无够，够有通出产吗？有啦，人买鸡蛋啊，买鸡蛋，咱买个好物件去甲人分享的啦。外口较好价。油啊，油啊，好，咱来看一下油啊，有啊无？恭喜哦，得到3分哦。因为伊甲别人的盖工啦，嘿，迄形足成的啦。唔通看油啊安尼吼，伊一年的产值生产的价值嘛有525万的美金。哇！来，我咱看分数者好不好？咱即马逐工一句24分。做伙看歌戏58分。喂，袂歹，即马咧大家运动一下拢袂歹吼。哦，较袂紧张啊吼，来，咱搁后一题来啊，来，手放在两个顶面。请问，这5年来全世界上称的社群软体、社群媒体、社会群体的媒体上称的前5名是啥物咧？上称的，因为即马大家无论少年啊、老伙啊，其实拢知。刚拢咧啊，叮叮叮叮，嘿啊！上称的前5名，吼，来，请手答。来，看歌戏来。就甲你讲老性格厉害啊！哦。无先讲 FB 好啊，好不好 ？FB 嘛，好，咱来看一下面册哦。来，面册有啊无？第1名啦！第1名，是，恭喜得到23分哦。是，有影是老性格。是，来，我咱这边。 IG 啊 ，IG，嘿 ，Instagram 有啊无？ 牛啦！我甲恁报告一下吼，伊第5名得到10分，若是个家庭。IG 是少年啊较爱。无唔对，咱即马问的是全部的人，所以你爱考虑这个所在。嘿，要紧，搁想一个哦。我来这边看歌戏的。应该是我咧想是赖吧，赖，嘿，赖即马拢真普遍嘛，对吧？连阮母啊，迄70几岁嘛咧赖。哎呦，我老母81岁，逐工在赖叫。赖叫，为什么秀慧姐讲出来，拢感觉是一种鸟啊咧飞啊？咱来看一下，赖
有啊无？哎，歹势吼，咱是通讯软体啦，而且伊基本上伊嘛是社群，但是伊咧亚洲较侪。哦，伫咱这边的咱即摆问的是全世界。哦，安尼我搁是一知个全世界。嘿，来来好，来来，我咱这边一句诶。 Twitter， ，Twitter，你是讲美国总统上爱迄吗？对，真正拢讲家己讲英语英国的是啊。日本人嘛就爱用 Twitter 系啊，日本人嘛，应该是应该来讲是讲国际安尼对因来讲较方便。对啦伊嘛无赖啊。对，无赖啊。是 Twitter 吼。 Twitter 吼好，咱来看者 Twitter 有啊无？可能，我登去。无啦，有医生过啦，你搁去 Twitter 做而且啥？咱讲的是这5年来，是。头拄啊阿姊是无看到全世界，你是无看到5年来啊？安尼，就微信啊，哦，确定。确定。确定。好，咱来看者微信有啊无？哎呦，恭喜哦！骗人，恭喜哦，得到11分哦。谢谢。哎，我甲大家报告一下，伊叫做微信，微信。微啊像微信吼，毋是微信，伊是10.8亿、10.8亿个人咧用啦，一个月。啊，因为上主要是中国足大个，啊，因为伊会使纳钱，所以欧洲嘛有一寡人咧用。对，伊的手机啊，放回去，你要买啥，你就免炸钱出去，只要互伊试者，啊比安尼就好啊。是。伊甲咱比起来，就是有去到欧洲啦。哦，无，就来搁想一个哦，来这句诶，加油！哦对 YouTube。 ，YouTube 好，咱来看者 YouTube 有啊无？哎呦，第2名恭喜哦，你得19分哦。是好，来往咱边看可以。 WhatsApp，哦，WhatsApp 嘿，比赖比微信搁较早，WhatsApp。哇，你确定哦？啊，是少年啊呢，嘛拢讲英文的呢。诶，嘿啊，我听你 WhatsApp 真正有影真侪人你迄落啊，哎呦知影呢。来看卖，来看卖。是 WhatsApp。嘿是好，咱来看者 WhatsApp 有啊无？恭喜啊！厉害，得到15分哦。好，来咱看一下分数。咱的逐工一句53分。啊，咱就先到这边嘿。做伙看歌戏101分哦。少年人咱都爱拼。加油啊！别看了，咱搁有一题来，手放在另个顶边。试落，该放落，唔来。请问，根据咱的网络温度计所统计出来资料，久无联络朋友雄雄来找你，是为了什么代志？前5名是倒一寡代志呢？前5名，大家听清楚，雄雄打电话来找你，久无联络哦是好代志还是歹代志？哎呦来请抢答。哎呀，乖耶，来等到拢赢啦！哎呦，我感觉哈，来，久无联络，雄雄来找你，一定无好代志，哎呦，要甲你借钱。啊！你敢若大家拢会安尼想哦？对第一个想就是这借钱。因为我来接到足久无打电话给我，雄雄敲我朋友哦，伊讲这间好无？我讲袂歹，伊讲我是有一件代志想要拜托你甲我斗相共。我讲哦，这好，我就上热心啊。我咧讲吼，钱行啊莫提起，朋友好甲死。吼，钱莫提起的代志，我拢两肋插刀啦。伊就无通假借啊，伊就烂就吞落去啊。话就收到，等去就唔敢假借啊。我头拄仔才要讲，收费者听讲就是人真好，外口的债主真多，伊是外口足侪人的债主。啊，你即摆有要对镜头讲一下哦，然后欠紧摕转来害，要欠我过年钱的迄个啊，你若咧看电视吼，甲伊就较主动的吼。啊，若要这皮都爱边哦按啊吼，你总嘛绝对袂帮你刷，因为吼，我从来唔捌甲钱当作钱看，我甲钱当作性命咧看。紧嘞吼，要过年啊，紧摕来害吼。最大毋是借钱哦。好，咱来看一个借钱有啊无？你交代你第4名。对啦，真正的，无代志袂想到你，要摕钱才想到你啦。恭喜啊，得到10分咯！赞！来，我咱这边一句话，了解吗？是做抵消，做直销。直销的。顶礼拜我一个朋友拄到，吼，就甲伊私讯迄名册，就讲
就是要来做直销的。好，咱来看一个，直销有啊无？恭喜哦！大刚一句得到26分哦。好，来咱来看歌戏的。我咧感觉久无看朋友向要找你，应该是要甲你炸，就是要用红色的炸弹甲你炸，要结婚啊！好，咱来看一个，喜事甲你炸一个，伊要结婚啊，有啊无？歹势啦，放贴啊吼，无甲上尾遮啦，因为真正久无联络的，但是伊占到差不多第10名，无甲前5名吼。好，不要紧，咱搁有一条命，好搁大家来这边一句话。有人讲买保保险，险，要甲你介绍保险。保险嘛。嘿，好，咱来看一个，保险有啊无？哦，恭喜啊，得到19分哦。好，来，我咱这边看歌戏的。加油哦！第3、第5较想要歹用吼。嘿啊，因为戏的啦、松的啦，他都拢袂掉啊嘛，系啊。啊，若是要开同学会咧，哦，足久无，足久无斗阵啊。普通拢是老师再见啦，我们就要来开同学会，大家去上的时候，我无晓，我若去甲伊拄着啊，我讲咱好久无看到啊，来开一个同学会，嘿，啊伊就去。我们是因为老师安怎？无对啊，惊死啊！无是大家坐咧食饭的时阵才会讲老师安怎。安尼敢有通？开同学会有啊无？哎，歹势吼，开同学会是第8名，开讲讲心情嘿，这敢若6分尔，但是咱爱讲前5名啦，歹势，2条吗？赢了啊！是，不过咱嘛是分数足悬啦吼。咱来看这边的，好来看一来，来，一句。男心动哦，阮头仔讲是以前的男女朋友。好，咱来看一个以前的男女朋友有啊无？恭喜啊，得到15分哦！老生角啊，这较像遐少年人较会知啦。咱这边的哦，阮那感情拢大死的啦，大死。因为吼，迄个代志，即马对我来讲哦，已经经过20几年，我庙门唔捌开啊啦。阿弥陀佛哦，这位大姐讲啊，真实在哦。好，来分数甲看一个来。哦，即马是113分，啊，佫有机会，通继续约啦。嘿，佫有嘿，恁佫有命，来佫有机会哦。即马差4分哦。是。啊，只差4分哦。啊，一直讲电话，一直讲打电话，挂没打电话，失恋，失恋，打电话一直甲你讲伊的代志。嘿啦嘿啦，是久久啊无联络。啉酒醉的人，朋友啉酒醉，打电话来一直甲你讲话。雄雄卡。你即马有2个答案哦，一个是失恋，一个是啉酒醉，啊选一个。你若讲对，你就赢过；你若讲唔对，就要进入第2回合才有機會啊。差4分。失戀。咱来看这个失恋有啊啊无？失恋要找你开讲啦，恭喜又得到9分咯！我感觉咱人实在是真好，哈年啊久无联络嘛，无什么感情啊。失恋打一电话来，咱就来听伊讲。后来咱看2队的分数。是，咱逐工一句122分。啊啦，咱做伙来看歌戏。做伙看歌戏117分。哦，不要紧，相差10几分尔。咱搁有第2回合哦。第2回合。好，来，咱即马紧来去抢答定歌机。抢答定歌机，2队派出1个人出来抢答，讲出正确答案的人就会当得到分数。隆重进行5条题目。好，来，定歌机听起来真凶，啊是要安怎甲定？好，咱这边吼要来造句。哈？造句？就是咱会讲一个词出来，互大家吼用这个词来做一个长长的迄个句子，吼，比如，无咱来做一摆，互大家看。就咱的华语讲的造句啦，对啦，造句，嘿。咱会讲的意思出来，嘿，可能2字，可能3字。对。啊，你就甲阮造句，安尼就对啦。是，好，咱造句的时阵意思爱对哦。好，所以讲咱即马来示范一个。对，咱做一摆，互大家看。好，我即马来讲一个，大明星。哦。大明星，我迄天阮阿公咧溪仔边捡到一身大明星，都转去拜，即马放咧忝头的。
老师，伊安尼讲，敢袂当？这想过离经去啊！哎，我讲对。咱来问一下吼是，老师大面神的意思是啥？伊即句就是讲大面神，迄面足大无的嘛，所以面皮足厚的，这叫大面神，就是唔知影见笑，啊哦，是唔知见笑，唔是一个神就对啦。是意思就是讲，唔知影见笑，迄种叫做大面神。意思就是安尼，来甲咱做句落去。安尼大家有了解吼？有了解吼？请摆落去无，哦。唔对，较高的你头前啊，是你后壁拢袂要紧。来，请上台。这题20分哦。20分哦，嘿。是，所以两位应该哦，这老师这拢老生家，惊咧，这少年生家。系啊，好来，请出题。咱的题目就是乌龙木济，是，这什么意思咧？嘿，咱来做句哦。好来，请抢答。这个人啥物物件拢乱囥，做啥物代志拢学落无济。伊个外形看起来吼，安尼水水，伊讲台语，敢若阮阿嬷。乌龙木济爱安怎做句咧？电视面头前的你敢知影？嘿，咱来做句哦。好来，请抢答。来，这边加音。加音。哦，拢木济。请。免紧张。这个人啥物物件拢乱囥，做啥物代志拢学落无济。哎，有道理哦。吼，是安尼吼，是。你结束了吗？结束啊。好。是，老师，你听伊安尼意思，你感觉对还是唔对？会使，真赞，会当。啊，无请老师。是来解释一下，什么会叫做乌落木济？这句吼，伊的意思是讲吼，无啥成功，也是像伊头拄仔讲的，做代志就勒扯的，吼，也是讲，就是爱黑白讲话，所以头拄仔做这个句，这个少年的水姑娘啊，做了足水的。哦，水气哦，这叫20分啊！嘿，真水气。好，来，咱个换人。好，这题40分。玉如，是平常时嘛，拢讲台语嘛。嘿，我南投人，你南妈妈讲台语。伊个外形看起来吼，安尼水水啊吼，啊少年，伊讲台语，敢若阮阿嬷。无啦，我写较低，我写较低。哎，这是你声音较低。毋是伊个，我意思讲伊个台语吼，足迄个 Q，迄个 Q 足细。我妈妈咧看电视会艰苦哦。来，咱请出题。咱今摆题目是新点点，是来做句，是什么意思点点是什么意思咧？请抢答。来，呦，来，嘿，老师来。老师你对啊嘿。哦，你今仔日穿到这丝安尼新点点，有够水的啦！哎呦，这拢有表情起来啊！老师，伊安尼讲敢对咧？讲了对个水，毋过家己通对1分。所以讲，咱的新点点的意思是啥货咧？老师，新点点吼，就是足新的意思。后壁迄两个塔字是干那一款咧讲迄款情绪啦、加强啦。啊，当时咱讲新点点，有当时会讲新变变，好个有足侪事拢会当想出来。是好，老师谢谢。是分数较高落去啦。恭喜看歌儿得到40分咯。是哩，好来咱换人啦。哎呦，60分啊！哦，嘿，来嘉辉啊，嘉辉平常时嘛是舞台剧吗？嘿，嘛是演出安尼，嘛是演出安尼。啊，台词会歹背无？台词袂歹背，因为普通时咧排练时阵，就会顺续记起来。是，因为伊无台词啊。是。无啦，因为我唔知，因为我住海边啊，海边啊，所以我讲有一种 Q。哦，伊有一个海口 Q 海口 Q 所以我伫咧台北买早顿的时阵，伊阿姨拢讲，哦，你买早顿，伊拢讲你台语不要讲哦。我讲无啦，我台语
就恁等下那会起起哩，袂炸断哈。好了，好了，零件，零子啊，大量的零子啊，嘿，两井，有一个腔敢若是泉州，迄是海口腔，较属海口腔。啊，咱来问一个老师，老师你倒位啦？老师什么 Q 啊？阮台湾 Q。咱即马请出题。哎呦，上的来呀！咱的题目就是侥幸。侥幸哦，嘿，来侥幸来做一个句一个，哈，来请唱答。来，开个。咖啡。哎呦，侥幸哦！最近哦，哪会遮尔啊寒，差点要寒死哦。哎呦，这有 Q 到的。哎呦，我咧感觉规个拢寒起来啊！哎呦。来，老师，你会寒无？嘿，啊，你安尼有足侥幸的无？你听伊安尼讲侥幸，你感觉对啊？唔对？伊对啊，你请个饮料就好个。哎呦啊！是，老师，侥幸的意思是啥？什么意思咧？侥幸吼，像伊谈多迄是一款赞叹，也是讲一款，就是感觉讲啊，足安怎的吼，足可怜的，也是足遗憾的，拢会当讲侥幸，吼。啊，再来第二种意思就是讲。做无好的代志，譬如讲侥幸钱失得了，冤枉钱跋输缴，不义之财去，你得不义之财入来，你得不义之财真紧就无去啊。啊，搁有就是有一款意思变做是好的哦，比如讲哇，这果子人讲世界得了啦，搁有人讲哇，这果子侥幸甜，冇人安尼讲，嘿，所以有足侪意思，看你是要可怜啦、遗憾啦，还是感觉足赞的，还是感觉不义之财拢会使。好，不要紧来加啦。分数咯，恭喜大家一句侥幸哦，即晚加60分咯，超过这边咯。咱即马今日换人咯，一边是导演，一边是老一边是师。老师。导演，你拄啊侥幸，你捌听过无？有侥幸，阮拢讲做人唔通侥幸啊，脚踏实地安尼。老师，甲恁问一下哦吼，咱侥幸咱通用唱的无？会当即兴一下吼好，也侥幸我旧人无倒转。好厉害！伊侥幸因裙仔无倒转来啊啦，因夫君无转来。这是吼咱台语哦奥妙的所在，真好听，好听。是，谢谢好，感谢不要紧，咱今晚来请出题。咱的题目就是米暖，侥幸哦，什么意思咧？来米暖做一个句哦，好，来请手答，来导演，米暖，米暖，卖搁遐米暖啦，迄个日头晒骹床较紧起来啦。老师安尼对唔对？机会来咯，老师换你我咯。感觉老师应该知影意思。对。就讲吼，因即对翁仔某吼，厝内底真瘦，经济无好，毋过吼，因嫁这翁真好，真米烂做，真骨力趁安尼。老师，安尼讲对唔对？对，啊，搁该加分。老师就问诶，老师真正讲了真好，迄个意思对无？对啊，真正足赞的啊！而且佫有讲出因咧勤俭较有底路，为不想加迄款拍拼的精所神。以米暖意思是啥？米暖意思就是讲足专心，也是足认真。谈多伊讲到的是认真，吼啊那。即个人读册足米暖的，足专心的，伊做代志做甲足米暖的，嘛是伫遐讲伊足认真拍拼，嘿啊，唔好互迄字看唔到去，因为摊多困伤久，迄是莫搁伫遐边端啦，对，也是米丝米暖，迄较是歹的，咱米暖是好的。谢谢老师。谢谢。好，来，咱看一下分数。这边做伙歌戏，老师等下做伙看歌戏，加80分啦。哎呦，免紧丢来，紧来去换人啦。哎呦，100分啊！其实米暖较想的嘛是拢足困难的啦。吼，侥幸，大家拢会解意思。侥幸失得高毛兼侪种安尼啦。哎呦，咱烂米。什么叫做烂米面？暖，米暖。对米暖。哎呀，啊，就有一个查甫啦，看到我吼，
感觉你肥卵无食拍算啦。啊，有一感觉哦，种米卵一直甲我对咧对调调呢。哎呦，我实在叫惊甲皮皮出兼死阵。老师安尼讲会当无？迄伫对应该是米丝米烂，啊，毋过谈到秀慧姐啊，伊才可能感觉伊足认真甲你对，对啊，认真，足认真诶。啊，你有介意无啊？哦，我吼，系啊，我爱看伊有钱无啦。不要紧，没烦恼。嘿啦，钱点要来啊？来，咱请出题。来，阿妹啦，等我。来上诶，咱的题目就是牛声马后。嘿，牛声马后来个做一句，吼，来请出的，来，这个，好，阮厝边哦有一个人足爱唱歌啦，啊唱歌观音关袂起哩，隔音隔袂落，中音佫无啥准，真正是牛声马后啦。哎呀，在妖艳啦，好，老师，安尼讲会当无100分。啊，我甲你带表情讲出来。是，好，来，咱先看分数好不好？是咱这做伙看歌戏，佮加100分咯。咱请老师来甲咱解说一下，来，谈到演了足好诶吼，啊，其实咱拢伫台语内底有真侪时阵，拢会用一寡物件来做形容，像这牛甲马，迄声拢无好听嘛，无像鸟仔咧唱歌，所以牛声马后，牛声马叫，这拢会使。啊，佮另外平常时咱常常看到狗啊，所以有讲狗声去食条去食。吼，就伫遐唱靠调啊，共款就歹听。佮有讲伊的声是东公啊声，嘿嘛是就是咱以前咧较东公，咳落足歹听，足错人耳的，就是足歹听安尼。是，好，来，谢谢老师。谢谢老师。哎呦喂啊，紧嘞，分数拄啊看过啊嘛，宝贝。会使请两位小转去，咱会使看总分的啦。来，分数甲看者。来，一句话，咱逐工一句即嘛202分。啊，来咱看歌戏的咧。看歌戏的337分。哎呦，真正有影老升格啦，够厉害啊！即摆咱紧来去咱的全家抽奖金。全家抽奖金拢总有5条题目，家庭内底派一个人回答，答案正确就会当得到对应的奖金。回答错误，另外一个家庭就有机会把这条题目的奖金抽去咯。奖金上悬的家庭就是本集的胜利者，会使进入最后一回合。老师，咱这回合有5题。嘿，对你拄安尼无惊着吗？动一个吗？嘿。小可一点点啊。啊，即摆会紧张无？袂呢。袂吼。这做野代志足厉害是，啦。就是感觉是来遮是趣味的啦，嘿，无啥物压力啦，嘿。米烂对因来讲也无什么，嘿啊，倒定年干。是无毋对，不要紧，咱即摆先看5个题目，好无？来，好，咱来看一下5个题目是啥。来上诶，下2000，翁4000，听6000，死8000，起1万。是2000甲1万。啊，有5题，你要倒一个开始？来，请3题，数字就是数字奖金。啊，毋知为上悬的开始讲。可以啊。对，慢慢来。好，啊，无要对倒一个，甲我讲者。第二个。第2个翁啊。哦，2000啦，2000开始嘛，慢慢来。嘿，豆豆啊，咱豆豆啊来。好，来，咱来看者，2000的题目是啥？请问，咱定定伫咧点心档迄个菜单顶看到下水汤，啊，请问下水这个词是啥物 ？A. 足俗的物件 ，B. 白色的汤 ，C. 是动物的腹内。你有40秒的时间。哦，这个会简单啦。嘿啊，是。你只要确定就会使甲，就会使甲试了。确定。确定。哎。动物的腹内，我确定。动物的腹内，确定好。是。哦。好。咱来看一个，是毋是动物的腹内？对唔对？下水这个词到底是啥物嘞？等一下回来做伙摇哦。
定哦，确定，确定。哎，是动物的北内，我确动定。物的北内，确定好，是。哦，好，咱来看一个，是毋是动物的北内？对对唔对？唔对？恭喜哦！ 2000，来，我送这个报给你。是恭喜咱做伙看歌戏得到2000啦！赞赞赞哦！这个下水吼，一般这个虾咱是拢较低级安尼，所以是有这个下金嘛，啊，佮有南下，就拢咱落南啦，啊，佮有下前着吼。咱这个下水是安那叫做下水，因为以前大家营养较无够，所以家己抬趁北内，吼，也是讲请人抬价的时，叫伊讲甲北内卖用掉，留落来，啊，补充一寡营养，啊，佮有以前才有人情味。就是这个下水，伊拢这北内拢摕去送一寡，可能买袂起价卖啦。是，所以这嘛是一款温暖啦。嘿，啊，所以下水，咱就变做下水汤，还是下水啥物？啊，不过即马拢足贵的，是一只鸡仔较一粒心尔。好好，谢谢老师。谢谢老师。好，来，咱继续来哦，各有4题。各有4题。请选题。4000、2000、8000哈，4000，好，真正有影斗啊来。对啊，好，咱来看一个4000的题目是啥？请问，俗语伫咧讲看红姨顺话尾，是讲看情形来讲话啦。啊，这个红姨到底是啥物呢 ？A 是讲好话唔人 ，B 是原住民的祭司 ，C 是人讨厌的说。你有40秒的时间。我讲一个祭司啦，祭司，嘿，原住民的祭司，祭司，顺话尾，看红姨，顺话尾是足好听。到底是啥物物件？手拢会比起来啊！嘿，老师，你的意思感觉是啥物？敢会是讲好话媒人，还是原住民呢？看红姨就是那个当机倒头哦，在看迄个什么？对，讲比如讲伊安尼，然后他就顺他的意思讲，啊，你这个人就是安怎？但是，不是，小等下，不是，伊绝对不是原住民的，看红姨绝对甲原住民是无关系。为什么？是无关系，迄是咱台湾人，哪甲原住民有关系？迄看红姨就是会讲好话的人嘛。哦，媒人嘛，媒人一定爱讲好话看嘛。红姨啦，是，所以恁感觉是 A，我感觉是 A 啦。是，你确定吗？确定哦，确定是 A。讲好话媒人，好，咱来看一个，讲好话媒人对唔对？哎呦，哦，本来我是要猜讨厌说伊的。你要讨厌说伊吼？是，冇紧，这机会即马留予伊啊啦。是啊，足高追的这个哈，恁拢唔知影，恁通啊答吼？会通啊答无？是，即马会使，即马会使。是来 B，祭司 B。哦，原住民的祭司，恁确定？之前那种有看过。我是唔知是敢是原住民，啊，不过我知影这个人应该是有一寡甲神啊、啥物通灵有关系的。红姨这个事。好，咱来看一个哦，原住民的祭司对对唔对？就咱想济啊啦，来分数，加起来，恭喜得到4000咯！咱请老师来给咱解释一下，老师。好啦，其实咱台湾现在叫做原住民吼，因为咱汉民族来遮进前拢是原住民伫遮，啊，原住民内底就有足侪拢是母系，就是因拢是较注重财产啊，啥物拢互查某人嘛，吼。对，啊，过来就是因内底，所以即个祭司、祭司拢有人讲吼，啊，咱即个先来用查某人叫做红姨，因为这嘛是足重要的。啊，伫因的社会内底吼，包括即个平埔族的西拉雅啦、道卡斯遐吼，因拢是查某人，较会当去做即款代志，所以有红姨。不要紧，老师，咱搁加油，来，搁继续选题。安尼，咱来选一个4好无？4好，48000哦，48000嘛袂歹啦。 48000吗？还是要可以这样跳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那选这个好不好？较刺激啊，好来来。好，咱来刺激一个，咱来看一个48000的题目是啥？
请问古早的故事内底，负心汉陈世美上尾也是去包公用什么物件甲处斩呢？来是咧 A 狗头铡 ，B 虎头铡 ，C 零头铡。你有40秒的时间。这伊咧演歌戏一定知影。哎呦，这恁内行的啦。这老师用菜刀啊，题目还未讲完，老师就讲啊，这我知影。啊，就一直笑，一直笑啊。所以老师，你感觉 A、B、C 都一个咧B 虎头铡，虎头铡，确定吗？确定确定吗？确定好来，咱来看者，是不是虎头铡？对唔对？龙头铡，有当时啊，嘛是会去有一寡物件甲骗去啊啦。咱才有另外一个老师讲是龙头铡。你即摆敢要讲？伊哪还有时间通我用哦？这边啊啦，伊还有时间通我用哦。安尼我无听到，但是应该是龙头铡。好，咱来看者龙头铡对唔对？我因为包公案吼，做足济包公72件，做足济啊，通常都会去较接做到虎头铡，然后意思就是觉得他就是很有把握，就是想到虎头铡，就就是太过有自信了啦。这个就是真的是一时粗心大意。对，咱有当时来看伤靠势，拢爱听清楚，看清楚。包公案是，这叫做老高买拔落去。对啦。是哩，不要紧，咱还有2题啊，明天，好来3对不对？好，跳回来，定一班6000哈，6000哈，好，咱来看一下6000的题目是啥？请问较早的人有咧讲，未看见什么免讲大场亭啊？我头先我讲迄个什么，伊内底是什么咧 ？A 牛力苦力 ，B 地米 ，C 鸡蛋。较早人讲，你有40秒的时间，对，未看见什么啊？免讲大场亭，未看见骨力，还是讲地叶，还是讲地？恁会使讨论者，讨论者。通啊讨论，鸡蛋晓。出名就鸡蛋。好，C 鸡蛋，确定哈？好，咱来看一个鸡蛋对唔对？你着6000块咯！来，以前吼大场亭遐是入多淡水河吼入来嘛吼，所以足侪所在拢真繁华。啊，当然一繁华，就人就需要去讲生理啊啥，所以因有开足侪酒楼吼，譬如讲有上名的冈山楼、东汇楼、春风楼、佮凤来阁，这4间叫做4大基亭。啊，啥物叫基亭？就是伊外口会插一个旗啊，啊，讲阮遮有咧会当啉酒，还是艺团伫遐演出。啊，过来就是讲，即个伊俗语有道具，所以大场亭。伊是赢的音，所以头前就艺段，吼，其他若要摇嘛是有技巧的。对啦，好来，咱搁剩最后一题，来咯。哎呦，我拼过你赢了，你就要摕奖金咯。咱来看一班的题目是啥？请问，倒一个传统的戏剧人物是假的，伊是编出来，是历史上找无的 ？A 四冰柜 ，B 东僻虎。是廖天丁啊！你有40秒的时间。你看老师跟你笑啊！来，老师恁这东北虎还是廖天丁？老师有演过无？三个拢有演过吗？廖天丁较无演到。哦，廖天丁较无演过，伊时代较晚。爱假哦！你去编书编无这个人啊？历史上假啊，无这个人嘞。伊要问是倒一个人物，系倒一个是咱历史的册。无的啦，老师伤紧张啦。廖天丁是较，譬如讲壁雕就无这个人嘛，对无？虚构出来。苏亚文就无这个人嘛，对无？是这个艺术啦，老师。啊，恁即马讨论参详结果是啥物？40秒差不多咯。伊咧 ，A 咧，A 咧，你讲。我又是唐伯虎。东北虎，你是讲唐伯虎，啊你讲 A，啊你两个决定一个。可是唐伯虎又是个诗人呐，一个做他侪诗，不要紧，咱评论看你艺术好啦。
好难为什么哦。会是虚构出来？时间到了，东边吼，啊是四边，上尾5秒，宝贝，四边鬼来5秒啊， 5、 4、 3、2、1， A 好来，起来好，确定，咱来看一个 A 四边柜对对唔唔对？我不敢看。来，别欢喜，不要紧，来分数先甲计下恭喜哦，做伙欢喜，你就1万块。啊，这个四边柜，也是有人甲叫做石边柜。这是因为歌戏啊，四界拢咧演到大家拢感觉是真的。其实历史上无这个人，嘿，所以大家爱较注意。太感谢了，不要紧，我终于可以血池了。第一分数。是，咱即马逐工一句得着12000块。哎，来看歌戏的嘞。看歌戏是18000块。好，不要紧，咱进来去啊，有一个会哈，咱来去1秒达千金。 1秒达千金，家庭内底派一个人挑战1秒达千金的题目，把正确的台分数选出来，全部选出来了后，剩的秒数会当换做现金，1秒1000块，换转来的奖金会当互恁全家砸转去。 1秒达千金，合作领现金。哇，这有影听到实在是真好。不过哦，咱即马这是新的单元，新的足刺激的哦。啊是安那刺激？咱等者吼有题目有出现咧9个卡仔内底，了后你爱照迄个顺序去试遐名词，譬如讲是我譬如讲是交通工具，后你爱去试迄个名词，譬如讲我即马讲的是医药用品，你就爱去试迄个药名，啊顺序爱对哦。是，安尼咱1秒偌济？1秒1000。哇哦！所以咱即马18000，阮会互你28秒。哦，你头前8秒诶10秒你若先试了，哦，恭喜你就28000拢18000拢摕转去。咱头前迄10秒都爱金仔甲看，啊，这咱拢通啊互相斗相共。对，会使甲提醒。讲，今日试迄，今日试迄，今日试迄安尼啦。安尼了解啊，了解啊，了解了吼，这边的是这边嘛吼。即摆要请倒一位上台。咱的秀慧姐姐。哎呦，心中爱大粒。对，我就这会当讲肩胛头的迄重就重。不要紧，来，咱请进来。来，加油！来咯哈，咱请出题。来咯，我试着你来紧看哦吼。来哦，开始看哦，来哦。你有10秒时间哦，记得看哦。不要，好，细汉的耍的物件哦。预备，开始。放上面。啊，你顺序唔对，放红。刚有要放红吹，啥可以唱？翕相机啦，哎对。做伙看歌戏，敢会使顺利摕走奖金咧？来咯，我试着你来紧看哦吼。来哦，开始看哦，来哦。你有10秒时间哦，记得看哦。不要，好，细汉的耍的物件哦。预备，开始，3、2、1，放上面。啊，你顺序唔对，放红。刚有要放红吹，放吹。小姐，过来。翕啥可以唱？翕相机啦，翕相机，哎对。哎，有，必修分。用偌久的时间尔咧？伊总因为是28秒嘛，伊敢若用17秒，所以剩11秒，换现金就是11000块啦。是安尼有简单无？简单。是咪心中会跳出来无？我紧张嘛是市电倒变啦，放风吹会转到吹风棒，你知道吗？这就是而且互你紧的考虑啦，嘿啦，要大家一直等啦，嘿啦。是。好，来奖金。11000块，11000块，咱进来去颁奖。11000块颁奖啊！噔！哎呀，恭喜啦！好，来，咱来谢谢咱的老师啊！今日上辛苦的咱的王秀荣王老师，感谢伊啊！多谢。好，你还继续收看阮的专家
有地位。大家 QQ 吃饱哩，再见，拜拜。谢谢啦，恭喜哦！辛苦，谢谢老师，谢谢老师。